你连个包你都买不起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，我跟你没有未来，你不要烦我行不行啊？你个屌丝！好了，美女，心情不好。怎么了？你有事儿？哦，没事儿，我就觉得你长得特别漂亮，可以交个朋友嘛，加个微信，可以吗？交朋友？对啊，咋了？可以吗？你也配？啊？咱交个朋友有啥配不配的呀？你个屌丝，我不想跟屌丝交朋友。不是，我咋就像屌丝了？再说了，谁也不是一出生就含着金汤勺长大的呀，屌丝也有逆袭的那一天呀，对吧？哎，帅哥，这你的车啊？对啊，咋了？你刚不是要加我微信吗？你现在还要加我微信啊？刚不是说我是个屌丝吗？开这么好的车，也不可能是个屌丝，对吧？加微信啊？嗯。行，加呗。加，我扫你吧。行。一会儿准备去干嘛呀？一会儿不知道呢，刚跟朋友打电话生气了，态度不是很好。不是你男朋友吗？不是男朋友，女性朋友。啊，我怎么听着电话好像是跟你男朋友吵架了呀？不是，女性朋友。等一下你要去干嘛呀？啊，我准备去酒吧。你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你有女朋友了？我没有，我单身啊。我单身怎么可能加你微信啊？那啊，我准备去酒吧，那走了。可以一起呀、啊？我可以跟你一起去吗？你想跟我一起去酒吧？可以呀、啊。喝多了怎么办？喝多了我喝不醉哦。喝不醉就能一直喝呗。是。行，那走吧，反正微信也加了，就一起去呗。走吧。走呗。那个啥，我先把这个租的车去还一下。啊？啊，我把这个租的车去还上，咱再租的车？对啊。这车你租的呀？啊，谁买得起瓦拉利呀？所以我一看你就是个租车仔，你神经病啊！那你跟我装这儿。我从来没跟你说这个车是我买的，我租的咋了？啊，那咱还去不去啊？拉黑吧。